Hello，各位亲爱的观众啊，大家好，感谢收看三好大叔为您带来的 DOTA 研究室啊。今天这期节目开始之前，先做一个防杠声明啊，就是研究室里所有的内容只是为了丰富大家的 DOTA 游戏知识，来增加游戏当中的可能性，并不作为实战建议啊，所以大家不要去抬杠，也不要去考虑太多，大家就当看一个乐呵就可以了。然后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个东西呢，是一个可能很多人没有注意到的东西，尤其是老玩家啊，越老的玩家越有可能没有注意到这个事情。淘汰之刃在以前某一个版本里边做了一个非常大的调整，他把这个整个技能的判定机制做了一个改变。早期淘汰之刃的时候呢，它是在特定血线以下会直接造成击杀效果，没有达到特定血线会造成一个低额伤害，注意是低额伤害。后来在那个版本的改动当中，把它直接变成了一个固定数值的斩杀伤害，然后这个伤害如果造成了击杀，那么将会直接刷新这个技能的 CD。 换句话说，就是它变成了一个伤害技能，普通的伤害技能形成击杀之后刷新 CD， 就这么简单的一个机制。那么在这个机制改变了以后，它有一个什么特点呢？一直容易被大家忽略呢，就是这个改动其实是会让斧王的斩杀这个技能享受到一个东西，叫做技能伤害加成。我在这里给大家举一个例子，比如说斧王在加了20级天赋150淘汰之刃伤害之后，他的满级淘汰之刃伤害是600，我们把身上所有加法伤的东西都丢掉，那么他就是600。在这里呢，我们以一个亚龙为例，因为亚龙的血线刚刚好是620点，这个时候我们给他一个斩杀，大家可以看到正好剩下20点血线。那么这个时候如果我去带一个加法伤的道具的话，就可以直接把它一次性斩死。那么这个时候就会出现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了，就是这个伤害我们到底能够堆到多高呢？我今天闲来无事测试了一下，我们这块呢以斧王身上带一个散会对剑，一个永恒遗物，加上一个纷争面纱这几件道具来作为例子。有些观众可能会说了，那为什么不出虚灵刀？虚灵刀增加的是承受的魔法伤害，而不是技能伤害。那有些观众会说了，那纷争面纱也是啊，纷争面纱在之前的某一个版本当中改过，它现在是受到的技能伤害增加 18%， 它变成了这样的一个数字，也就是说它并不再是一个魔法伤害加深，而是技能伤害加深。除此之外还有一个英雄，就是小精灵。小精灵的魔晶在连到队友以后开启三技能过载之后，也可以给自己的队友去增加一个法伤。那么于是乎这一套东西叠下来以后，我们最终的伤害可以达到多少呢？我们在这里给大家演示一下，连上线开过载，给纷争面纱一个斩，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一套技能的情况下，斧王可以斩出来1097。那有些观众可能会说，小精灵我没有，那能够造成多少伤害呢？我们在这里也给大家做一下测试，在没有小精灵的情况下，斧王的这一套东西也可以斩到900多的伤害，927，也就是说对方在927的血线下之内都可以直接被你斩死。那么想一想是不是还挺厉害的？但是这个还没有达到这个技能伤害的极限，我暂时只做了一个比较简单的测试，我们用拉比克偷过来这个技能，那个时候呢再放一个丽娜，因为丽娜有 A 杖的情况下，她的升腾这个技能我习惯管它叫做升腾，其实它叫做腾燕斗篷，那么我们管它叫升腾的话更简单一些，它起飞以后它会增加技能伤害，我们也偷过来。然后这个时候同样的，我们给他带上一个散会对剑，一个永恒遗物，加上25级天赋 40% 窃取技能增强效果增强，我们连上小精灵开启过载，给纷争面纱飞起来一个斩，大家来看一下这个斩一共能斩多少伤害啊？我们来这里选到拉比克，他最后的伤害可以达到1332，而且这个斩杀如果造成击杀的话，那么就像他的名字一样，他可以刷新 CD， 对吧？所以这个就是今天的这一期节目给大家带来的一个有意思的东西，可能很多老玩家确实不一定能够注意得到，但是这个技能既然增加了法术伤害，那么是不是在以后的比赛当中我们或许会看到一个出散会对剑的斧王呢，对吧？因为毕竟散会对剑这个道具它本身也加了很不错的状态抗性、力量还有回蓝等等这些东西，对于斧王来说未必不是一个可以做的选择。
当然了，其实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智力跳啊，智力跳这个东西，它其实对斧王也有很大的帮助，因为智力跳刀可以极大的增加斧王一个吼的速度。我们在这里再给大家演示一次，大家可以感受一下。这个就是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节目。好了，那么本期节目就到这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还是那句话，不作为任何实战参考，只作为一个娱乐内容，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我是桑老大叔，咱们下期节目见。